哦，香。哎呀，这雨下的还不停了，活都没法干。更搞笑的是，今天穿了个布鞋，没法干活了。饭还没吃。哎呀，我这正好有个售货机呀，不行，吃泡面吧。今天买了个泡面，鞋都弄湿了。哎呀，今天我早上起来是阴天，看没下雨嘛，我就穿了个布鞋出来了。来没一会儿下起雨了，我说等雨小了出去吃饭呢。一家伙下到3点的雨还没小，拉倒吧，来2桶泡面吧。今天，哎，1桶肯定不够吃，我买了2桶。幸好我这还有热水，泡上。幸好我买了2桶，你看这一片面多薄，这么薄。2桶折1桶，调料倒上，简单吃点得了。来吧，幸好我这有热水，搞点热水泡上。来吧，吃泡面，泡好了，2桶折成1桶。简简单单吃点，来吧来吧，哎呀，这雨下的，活没法干，简简单单吃个泡面吧。简简单单吃口泡面。哦，香。实在把我饿得不行了，我想等雨小点再出去吃饭。他一时半会儿也不小啊，整2桶泡面。早上我看是阴天啊，穿个布鞋就出来了，谁成想下雨了。这泡面到饿肚子的时候，吃着是真香啊，感觉比啥都香。哎呀，这也太少了！我泡了2桶啊，2桶泡在一起了，几筷子就没了。今天干了2桶面，结果呢没有吃饱。好了，兄弟们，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儿了。喜欢我的话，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